这是海豹在零下40度生宝宝的画面。这只倒霉的小海豹一出生就被冻成了冰棍，海豹妈妈移动着身体为它抵挡寒风。不过很快海豹妈妈也抵抗不住，只好先跑到水里，留下海豹宝宝在冰面。3天过后，暴风雪停止，海豹妈妈马上从水里游出来，看见有的小海豹已经冻死，赶紧开始呼唤它的小宝宝。呼唤很快得到了回应，小海豹宝宝幸运地活了下来，母子也终于相见。海豹是一夫多妻制，眼前这只海豹有60多位老婆，它承包了整个海滩。这天，一只海豹气势汹汹来挑战，为了守护自己的领地，张开嘴疯狂示威。不过一场大战还是没能避免，2只4吨重的庞然大物相互撞击，你笑我一下，输出全靠撞。很快挑战者打输了，丢盔卸甲，狼狈地逃跑了。海豹虽然很凶，但是从来不伤害邻居企鹅。这群刚刚出生的帝王企鹅宝宝正在好奇地打量海豹。脾气暴躁的海豹虽然不伤害企鹅，但还是张开大嘴吓跑烦人的熊孩子。被吓跑的企鹅宝宝开始到处闲逛，不安分地故意踢同伴，然后去驱赶比自己小的海鸟。企鹅妈妈回来就找不到小企鹅了。好奇的小企鹅早不见踪影，要在茫茫鸟海中找到小企鹅，只能通过叫声相互识别。很快，企鹅妈妈就找到了小企鹅，把带回来的食物嘴对嘴喂给了小企鹅。